一行道者，为但以信佛因缘，愿生净土，成佛愿力，便得往生彼清净土。佛力住持即入大乘正定之具，正定即是阿毗跋致，譬如水陆乘船者乐。看这一小段。这小段呢，前面讲难行道，这一小段讲易行道。我们只要遵守这两行半的教诲，你前面难行道的困难自然就化解了。同学们，我们有缘分学这个注解呀，用我们世间话讲啊，便宜占大了。很多人有心学佛呀，万水千山的去求善知识，他都求不到这个法。啊，我们哎，不知道是什么缘分，今天就碰到了。啊，我们可真是从相上看是碰大运呢，今天给碰上了。从内在来讲，是我们跟阿弥陀佛特别有缘。啊，在佛愿力的加持引导下，哎，我们这个缘分成熟了。所以大家要把眼睛睁大了，看这两行半的字。啊，你给他认清楚了，抓住了，你这便宜占大了。前面那个五种难，你一下子超越。啊，所以藕益大师呢，说念佛法门叫横超，不是竖超。佛在经上讲，横截于五趣，横着就出去了。为但什么意思？但就是只，就只靠，仅仅靠，唯有靠，就这么一集中一点上，就这一条就够了。要太多了，我们又做不到。啊，靠什么呢？往下看。但以信佛因缘，啊，同学们，信佛好啊，但是没有几个人信呢，啊，谁要是信佛了，这个人呢，不用跟他讲经讲太多，啊，同学们，你信不信佛？信佛之后，给你部《弥陀经》，你一看就可以了。啊，释迦牟尼佛告诉你了，从事西方过10万亿佛土，有个世界叫极乐世界，信不信？有的人不信，有吗？拿出来我看看。啊，这信佛的人呢，佛说什么是什么。所以我们信佛呀，也是佛力加持。这但以信佛因缘。我们信的这个佛，这特别指的是阿弥陀佛，为什么呢？大家往后面看，叫愿生净土。啊，这个净土是特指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净土。所以这个佛呢，我们相信阿弥陀佛。啊，相信阿弥陀佛呢，其实也是相信释迦牟尼佛，相信十方诸佛。成佛愿力，啊，成阿弥陀佛的愿力。这个成佛愿力啊，跟后面那个比喻啊，它是连在一块儿的。你看这个易行道第三行最后，譬如水陆。乘船者乐，啊，同学们呢、啊，你可以比喻对比一下，这个在陆路啊，在陆路你就要走，你脚停了就停了，因为你没有依靠，唯是自立，无他立持。啊，诸位同学，一会儿你要是走路到巴士站，你脚不要动，你看你怎么走？啊。
腿一停就停了。但是乘船不是，乘船你腿停了也没关系，腿动也帮不上忙。为什么呢？完全是靠船的力量。所以这个乘佛愿力就像乘船一样，要变得往生比清净土。怎么叫乘佛愿力呢？就阿弥陀佛在四十八愿里面告诉我们，尤其第十八愿，念佛往生愿。我们发心念佛求生净土，就乘佛愿力了。你一张嘴就乘上愿力了。称名即是乘佛愿。现在我先这么提示，等到后面呢，谭鸾大师慢慢就解释清楚了。变得往生比清净土，这乘佛愿力变得往生比清净土。我们在学观经四帖书的时候，善导大师说得很清楚，说一切善恶凡夫得生者，莫不皆称阿弥陀佛大愿业力为增上缘。所以观经四帖书跟这个往生论注啊，我们要是呼应着学习，那我们看的就越来越清晰。所以善导大师告诉我们呢，所有众生啊，他能往生的根本在什么地方呢？根本在佛的愿力。在这部往生论注里面，谭鸾大师讲皆缘阿弥陀佛的愿力为增上缘，跟善导大师说的是完全一样。所以我们往生极乐世界，不是说我们修的怎么样才能往生。你坐船过河，上了船之后有人问你，哎，你怎么能过河呢？你说我因为长得很好看，所以能过河。因为我年轻，我有体力，所以我能过河。那长得难看的也过来了，那个老的不能动的也过来了。所以真正过来的不是你长得好看，你学问高，你是运动员，跟这个没关系。真正运载你过来的是这个船。底下还有一句，佛力住持即入大乘正定之句，正定即是阿毗跋致。这个佛力住持就是，大家想想这个住持，同学们一想到住持，想到谁了？想到寺院里面的方丈住持。我们这个住持啊，你看我们这个身体有我们这个神识在住持，所以你这个身体才不会烂。你看大多数人一过世了，这个神识一走了，这个身体放几天就腐烂了，就臭了。为什么呢？因为没有神识在住持它。我们人渐渐老了，脸上的皮渐渐松了，为什么？就住持力不够了。你看那个年轻人，那个精力旺盛，精神旺盛。我现在看，我前两天突然间发现我一个在培训班的照片，我一看，那个时候我真的是不好意思再赞叹了，比现在年轻，我以为我还没变呢，十多年，我一看那照片，我这十多年老了很多呀，那十几年前那皮肤白嫩白嫩的，那眼睛一看就很有神，这个住持力差了，人慢慢老了，老化。但是同学们要记得，我们学这个法门呢，它有佛力住持。
那同学们想想，什么时候佛力住持？是往生以后啊，还是现在？啊，要是往生以后才佛力住持，那我们怎么往生？你现在发愿，现在佛就入你心了，你就入佛愿，佛就入你心。啊，同学们，你希不希望佛力住持你的身心？哎呀，我遇到一些人呢，我感觉到很有意思啊。他不希望佛来住持，他希望鬼来住持。什么叫鬼来住持啊？他老感应附体。哇，他好像有附体，好像很神奇啊，好像不可一世，就比别人高了很多。哎呀，我一想啊，那差太远了，我们是阿弥陀佛住持。同学们想不想知道怎么让阿弥陀佛住持？大家都知道啊，我前一段时间有缘啊，马来西亚同修，我看他就帮忙给我做几个帽子，帽子上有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帽子太少了，所以我就没想给大家分。我的帽子少，但是呢，这个帽子上有个六字红名。昨天中午呢，有一些同学请我吃饭，其中有一个老菩萨，有个孙子，就问我一个问题，说：“师父啊，那个唐僧啊，他有个徒弟那个孙猴子是真的假的？”啊，他问我这个问题呢，我倒没回答他，还没等我回答呢，他奶奶就给回答了，啊，所以我就没回答。但是他问这个问题呢，让我想到一桩事情，就想到《西游记》里面有个镜头，啊，就是这个孙猴子啊保护唐僧，那孙猴子不老实，最后跟师父造反了。跑了就算了，回来还要打他师父啊，打这个唐僧。那这个观音菩萨呢，就化现给唐僧一个帽子啊，告诉唐僧啊，你把这帽子给那个孙悟空戴上啊，以后他就听你话了啊。我这想着这个哦，所以这个帽子我有送给一些，因为不多嘛，有一些有缘的同学我就送给他们戴了，跟这差不多。啊，这个孙悟空把这帽子一戴一摘，哎呀，上面头上有个紧箍咒。啊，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想，观音菩萨传给唐僧这个紧箍咒是怎么念呢？啊，现在我昨天遇到这个事情，我突然间开悟了，这个咒是怎么念？啊，同学们学这个法门呢，你现在都带上紧箍咒了。这个紧箍咒不是治你的，是救你的，这佛力住持的表现。啊，那个紧箍咒怎么念呢？啊，观音菩萨就教给唐僧。啊。当这个猴子要造反的时候，啊，那唐僧一念呢，那猴子就痛了，一痛了他就听话。同学们，我们就是那个猴子啊。我们在这个世间呢，你要不遇到点苦难，不痛苦啊，你想不到往生。啊，我就猜想，可能观音菩萨教给唐僧那个咒是这么念的。别忘了往生极乐世界，别忘了念阿弥陀佛啊！我们一痛，哎，就是念了，就是我们忘记了。同学们，我们在这个世界，你感觉到痛苦，
感觉到折磨，感觉到哎呀无尽的苦难，那你是不想往生。你只要一发愿往生，这个世间的事情苦你就不能说完全化解吧，能减轻一大半。他提示我，所以佛力住持啊，我们发愿求生极乐世界了，你念这句阿弥陀佛，佛力住持你的身心啊。佛有的时候加持我们不都是顺境，有的时候需要逆境逆加持啊。尤其在我们这个娑婆世界，娑婆世界有娑婆世界的规律法则啊，那这里面有因果啊。阿弥陀佛这个法门呢，偶益大师把它称为无上因果，超越一般因果的因果，而且这个因果是同时的。所以念佛往生这个因果呢，我们佛门里面把它用莲花做代表，叫因果同时，叫从果相因啊。所以我们念佛人呢，释迦牟尼佛在《观无量寿佛经》上讲，念佛人是人中分陀利化啊。那我们有一个面部，那名字叫分陀利啊，寓意就是我们念阿弥陀佛的人呢，就是人中分陀利化，你跟一般的人的因果不一样，你比一般人多一个因果，就是超越轮回的因果，佛力住持的因果啊。诸位同修，你现在就发愿念佛求生净土了，你现在就入大乘正定之具，你信不信啊？在国内我讲弥陀经的时候，有一个同修老菩萨就问我说，师父啊，弥陀经上讲皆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我怎么天天退呢？他说念佛不灵，弥陀经佛说的不对。他不敢说佛说的不对，他有所怀疑啊。我就跟他讲，我们念佛人呢，跟佛的感应是不退的，但是我们的功夫可能会退啊。所以偶益大师讲啊，得生与否在信愿之有无啊，不在功夫上啊。你看偶益大师说，假如这个人没有信愿，把这句名号念得如铜墙铁壁一样，风吹不透，雨打不湿，也不能往生。这句话就告诉我们，我们往生不是在功夫上。中峰禅师也讲说，念佛之人若不发愿往生，纵有功恨，亦成虚设。这就告诉我们，我们能不能往生不在你那个功夫高低，在什么呢？在成佛愿力啊。所以我到任何一个道场都供养大家一句话，什么话呢？就这样念佛往生啊。我在马来西亚讲完了，前两天我看的那个面部上，马来西亚有一个同修啊，做了一个卡片，把我这句话写在上面去，就这样念佛往生啊。然后我跟他们解释什么叫就这样念佛往生呢，我说这句话有没有依据呢？依据就是无量寿经，恒劫于五趣，恶道自闭塞，就横超三界。横超怎么横超啊？你在人道就从人道横着出去，你在畜生道啊，我不是说你在畜生道啊，就畜生道的众生呢，哎，就从畜生道直接出去，恶鬼道的念佛从恶鬼道直接出去，不用从恶鬼道再到人间，然后再念佛再往生，那有点拐弯抹角了。你在哪一道，哎，就在那个地方横超。我们人呢，
人里面也有十法界，人中佛，人中菩萨，人中声闻，人中缘觉，人中人啊，人中恶鬼，人中畜生，人中地狱。你不管你在哪一层，就那个状态念佛就能往生啊。我们念佛往生这个心永远不放不退却，这个就叫不退转，这个就叫佛力住持啊。我们念佛的心，愿往生的心永远不改，贯穿我们的生命，我们就入正定居了，佛力就住持你，这你这一生都有佛力住持，你的人生都是光明的啊，无量光无量寿融入在你生命当中啊，你就不会死了，你就入无量寿了啊。那同学们，你明白这个道理之后啊，念佛多潇洒，今天高兴就高兴着念啊，明天天气阴了，心情也阴下来了，阴着念啊，就这样念，你什么样就那个样啊，因为我们的样太多了，千奇百怪，一天一个样，一天一个样的人都少，就一天很多样啊，早上一个样，中午一个样，晚上一个样，再分析一点，早上也很多样，前一分钟一个样，下一分钟一个样，后一分钟又一个样。怎么念佛呢？就这样念，就在你那个状态下念啊。我们的状态起起落落，进进退退，不怕，就那样念，这个就叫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啊。所以我们人生啊，现在大家就不怕了，我能肯定往生了啊，我欢喜，我也不能放下求生净土的愿望，不能欢喜的，哎呦，这个世界不错呀，干脆极乐世界别去了，哇，那就退转了啊。实际上我们常常，你要学这个往生论呢，你能把这个世间看穿。怎么看穿的呢？你看到极乐世界的境界反照我们这个世间，一下就照破了，你才知道我们这个世间的虚假恶劣啊！你不比呀，你看不出来啊。同学们，我在一个地方看到有专门卖假货的，不说在什么地方了啊。那个假货拿到之后，我一看，哎呦，看不出来是假货，包装啊，产品里面有说明书啊，看不出来是假的。那有一天有人拿一个真的，我一看，哦，这个是假的。在这个往生论里面，五念门里面有个观察门，就观察极乐世界环境，观察阿弥陀佛，观察极乐世界菩萨，你观察观察就开智慧了，你就能看出我们这个世间的身心世界的虚妄啊。然后天亲菩萨教我们有一门叫园林游戏地门，这是我们念佛了求生极乐世界了，这个法门不光讲到往生的好，还讲回到我们娑婆世界我们怎么过日子啊，要园林游戏地门啊。所以整个这一部往生论呢，自度度他全圆满了。这一部往生论呢，就是一尊阿弥陀佛。你读这个往生论，学习往生论著啊，你在心目当中从头到尾就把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在你内心中重新的设置了，重新的认识，然后你就体会到这个法门的异行。你能体会到异行，你那个愿生心呢就出来了啊。愿往生心呢，就是愿做佛心，愿做佛心就是愿度一切众生心。
但是我们现在好像还没有愿度一切众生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还有冤亲债主，看有些人还不顺眼，没关系啊，不能强迫啊。你说呢？你一定要看他顺眼，他看了半天还是不顺眼，不行，你一定要对着看，看一看打起来了怎么办？你就教他念佛就好了，到极乐世界自然调整。我们现在发不起大菩提心没关系，佛力住持啊，到了西方极乐世界啊，往生论里面讲啊，大乘善根界等无机贤明，到了极乐世界他那个性是整个就是大乘善根界，你进去之后你嫌小乘都小不了啊，菩提心呢自然就会发起来啊，阿弥陀佛会给你把菩提心打开。我们靠我们的智力打开非常困难啊，你对跟一个人有过节，你想靠自己的力量打开都很难啊。同学们想想，这个我们都打不开，你还能超越三界吗？你还能靠自己的力量超越三界吗？我们跟六道里面的人的关系都搞不清楚，纠缠不清，我们还能出三界吗？所以唯有靠信佛因缘成佛愿力这一条一行道，我们才能稳稳当当的超越啊！哪怕有一些事情我们还没搞定，没关系，念佛吧，搞不定就搞不定的念啊，往生之后自然搞定。